近日，张柏芝拍摄广告花絮曝光。当天，张柏芝身穿白色吊带连衣裙，外搭厚实棉服，坐在棚中的椅子上玩手机休息。之后，脱掉了棉服，暴毙在棚中等待拍摄。没了外套遮挡后，张柏芝的肚子明显凸起，但她依旧凹造型十分自信。照片中，张柏芝身穿白色吊带长裙，可以呈现出非常完美的肩部线条，看上去也会很具有骨感的魅力。细吊带的设计让她展露出了温柔又大方的感觉，又可以增添一定的妩媚风情。修身版型凸显她完美的身材曲线。张柏芝又换上了另外一条白色抹胸长裙，只见她在拍摄时拿着产品微笑，一脸轻松，状态非常好。照片中的张柏芝长发披肩，乌黑发亮，很是夺目。身为三个孩子的母亲，她有成熟女人的知性，也有少女般白皙光滑的肌肤，身材上还能保持得这样好，所以称得上是不老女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